田园乐七首，其四，唐·王维。萋萋春草秋绿，落落长松夏寒。牛羊自归村向，童稚不识衣冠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茂盛的春草在秋天还呈现出生机勃勃的绿色，高大挺直的松树夏季的树荫凉爽，牛羊无需人们去驱赶，自己会回到村里的小巷子，孩子们天真烂漫，不认识达官显贵。